普通話讀傳都讀傳，傳統、傳說、傳奇、傳播、傳染、宣傳、言傳身教。普通話讀專嘅都讀傳，自傳、經傳、傳記。作品或書名後字白讀嘅都讀傳，水滸傳、大唐雙龍傳。文讀嘅都讀醒，懶醒、醒神、醒水、醒目、醒獅、醒少少、醒醒定定、話頭醒鼻。口語都讀醒，扎醒、未瞓醒、唔知醒、打醒12分精神。